了你亲，你这个女人真物质。和媳妇儿冷战中，准备去哄哄她。哎，美女，干嘛呢？美女还不理我啊？还生气呢？谁敢跟你生气啊？哎呦，今天穿新衣服了。你才看到啊？真漂亮，这衣服。不要理我。哎呦，到底怎么啦？我都跟你说了100遍了，让你起床就叠被子，1分钟的事情就是不叠啊，非得等我回来叠，人懒成什么样？哎呦，这不是晚上回来还要睡觉吗？叠了干什么呢？再说又没人来家里，这样还方便呢，躺下就能睡了。你都有理，那你天天还吃什么饭啊？反正天天都要排出去了，还浪费粮食。哎呦，行了，你放那别叠了，我来叠。我早上让你叠的时候，你怎么不叠？哎呦，我这不是着急上班吗？你就扯吧你，还着急上班？我看你躺在床上躺了半个小时，在那边玩手机，你怎么不着急上班啦？你反正什么都有理，走，我不想跟你说话。好好，快帮帮忙，爸爸把妈妈惹生气了，你快点帮爸爸想个办法。没有办法。你不是办法最多了，赶紧给我想，走。妈妈，你怎么了？又生气了？你这不明知故问吗？后来你坐下。我问你，为什么每次我跟你爸爸吵架，你都只帮爸爸不帮我？难道我对你不好吗？妈妈，你还需要帮吗？我和爸爸加起来都不是你对手。你，我跟你讲，我当初真的是瞎了眼才会嫁给你爸爸。你当初瞎了眼，我爸爸都没有嫌弃你。你现在眼睛好了，想过河拆桥啊？你在说啥呢？你别疼，你这臭小子！我跟你讲，每次我跟你爸爸吵架，他都不知道主动承认错误。你想让他承认啥？是想让他承认他娶错人了？你这臭小子，别疼，你别疼。浩浩，你怎么过来了？妈妈不生气了？我打妈妈惹生气了。什么？我叫你帮忙，你还把妈妈惹生气了？惨了惨了，你这不是害我吗？哎呦，还是自己想办法。你坐着看电视吧。老婆，还生气呢？还不理我啊？哎呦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下次叠总可以了吧？你每次都这样说叠叠叠，也不见你叠。哎呀，每个男人不都一样吗？都没有叠被子的习惯吗？什么每个男人都一样？是你这样好不好？人家都叠得很干净的，就你现在这猪一样。哎呀，就我学，但是我下次保证肯定叠，行吧？哼，你每次都这样。真的，这个真的保证。还有，这个是我的私房钱，就300块了。钱虽少，但是心意足吧，是我的全部吧。都给我了。对，去买点零食吃吧。真的，总开心了吧？哎呦，来，开心了，再亲一个。亲什么亲啊？有什么好亲的？哎呦，亲一个。谁要跟你亲啊？哎妈，谁要跟你亲啊？你这个女人真物质。